另外是台湾基督教福利会在疫情期间针对居隔或是失业的弱势家庭发起了宜花东一起送爱平安物资包，总共募集了1200份，并也在罗东高中办理了分装作业，而罗高的学生也响应做爱心协助分装，把这些物资分送给需要的弱势家庭。罗东高中为了培育学生具有生命关怀精神，能够随时关怀周遭生命以及弱势群体，暑假期间与社福机构合作办理各项的服务学习活动，今年与台湾基督教福利会合作协助分装募集来的民生物资，透过学生的爱心以及双手的协助，将物资分装成平安物资包，以实际的行动关怀疫情之下的弱势家庭。就是趁暑假还有空闲的时候帮忙做一些就是觉得很充实很有趣的事情。台湾基督教福利会近期因为疫情升温，国内通膨物价高涨，弱势家庭因为停工濒临失业，家中缺钱缺食物，民生用品调涨，因疫情停课的孩童以及确诊居隔，家中食物面临严重不足，因此发起了宜花东一起送爱平安物资包，总共完成1200份的募资以及采购。我们这一次就是台湾基督教福利会，就是发起这个一起送爱平安物资包的部分。好，我们这次一共为宜花东募集了1200份。那这一次也非常感谢罗东高中的帮助哦，他们就是出动了学生的志工来帮忙我们包，就是其中的600份。平安物资包依然的部分已经分送完成，而接下来600份经由分装之后，将陆续送到花莲、台东的弱势家庭，以协助他们来度过疫情难关。宜兰新闻记者施世明采访报道。